这是30里营房到邺城，曾经要翻的山没了，黑恰隧道开通了，全长2731米。现在连高德导航给的这个线路都不对了，现在这个路况多好啊，全是新修的。从30里营房到邺城可能是没有烂路了，咱们再往前走一走看一看。从这上去是老的原来那个要翻的打板，现在已经不翻了，隧道直接过来。并没有完全修完，把那个黑恰隧道修好了，少翻了一个打板。这下降速度飞快，一点油门都不用踩，下降的这耳朵这个气压被压的直疼，都是一个连一个的发卡弯。这滑坡的大石头吓死我了，差点撞上。咱们看到了，给它挪一边吧。30里营房到邺城，基本是沿着叶尔羌河顺流而下。叶尔羌河两边生着很多大红柳，就是那个红色的矮小的灌木。到30里营房最后这一段路是说新藏线最差的路况是吧？你看现在已经都修好了，这边的这个隧道还没修好，修好了之后这边又少爬一个山。这还没等我夸完呢，就把下面几个弯修好了，上面这个还没有铺，没铺就没铺吧，反正我看已经建隧道了。隧道通车之后，这上面这个路也就废弃了，没人走了。从中午一直开到现在快晚上了，两边还都是一样的悬崖峭壁。终于是见到树了，见到树意味着什么？海拔3500以下，雨水充沛，已经海拔降到2500了。哎呀，什么是绝望的感觉？就是以为快到了，下坡就行。最下面那里是2500，从那里爬上来的，不知道还要爬多高。应该快了吧？这条路叫天路，路还是比较好走的，就是开不快，弯太多，就是硬在山崖上凿出来的路。这里叫库地达坂，海拔3150米。高倒是不高，但是落差大，山顶不容易引起耳膜鼓胀。穿过这个口应该就没有打板了。新疆这边好大的雾，不知不觉最后一个山就没了，树开始多了，应该已经进入平原了吧？没错，我们已经出来了，再往前就是平原了。现在的海拔是2100，走吧，咱们去邺城。羊肉汤。好大一块羊肉，这大串10块钱一串。大串10块钱一个，然后肉汤16，5个肉串1个肉汤，一共66。现在正好是凌晨2点，这边与北京时间有3个小时的时差。进入新疆之后，就开始有充电站了。3天没有见到太阳了，咱们去充电站，给电池充点电，
然后睡觉了。喀什的风沙都是这样式的。这个季节到喀什都是灰蒙蒙的天气，所有车落上全是灰。在吉隆沟的时候就把胎买好了，发到了喀什。轮胎的花纹已经要磨没了，先换一条胎，又买了2条胎在乌鲁木齐，2条雪地胎。到乌鲁木齐后换雪地胎，再把这个胎也替换下来，然后这个胎就不要了。看这个胎磨得更夸张，一点花纹都没有了。这条是在吉隆沟被扎过的胎，水平还在这里。口也在这儿。这就是彻底使到寿命了。轮胎这种东西看胎毛是没意义的，我胎帽都磨光了，这个胎毛还在呢。猜猜这些车能放多久？也就1个月吧，就得这样。清汤面10块，肉10块，可乐3块，一共23块钱。吃饱喝足，去取快递。这2个都是取暖的东西，结果到喀什发现，这边晚上才零下7、8度，根本就不需要取暖。到时候到北疆的时候还能再用。这是一个500瓦的小电吹风，电热吹风。这是一个烧燃气的取暖炉。2个，一个用电的，一个用燃气的。可以。新疆的物产就是丰富啊！你别看是喀什这么偏的地方，这么一袋橘子才4块钱。老板说5块钱1斤，我这一天重量这得1斤多呀，怎么就4块钱？然后这边说斤全是公斤。带着水果，咱们去考察一下喀什的洗浴。29块钱门票吧。这里有休息厅，沙发还挺新的。这还有台球和乒乓球。这一个人怎么玩啊？没人玩啊。几个健身器材，带泳裤，可以游泳，包含在门票里。直接在这吃的饭，29一位，晚上0点之后9块9。一个肉肠，罗非鱼，红烧罗非鱼，辣子鸡丁，还有一小凉菜。那边还有一排的菜，吃不了，觉得价格还行吧，挺好的。再来点餐后水果。哥，这里还有个电影院，我都没看着。找个地方躺会儿，然后咱们走了。咱们走吧。这个新疆的安保多到位，人员密集场所，大厦都有安检，包都要过 X 光机。12啊，洗个澡确实不贵，停个车12可就不便宜。停了5小时17分，就相当于6个小时呗，2块钱1小时。哇，
不便宜，不便宜。有电，咱们就用电暖风，咱们试一试这个电暖风效果怎么样。它有几档，有2档开关。现在车里的温度是4.6度，上升的还挺快的，现在4.7度了。户外也不可能一直有电，再试一下这个燃气的取暖炉。在这个封闭空间里用，必须要准备的一氧化碳报警器。窗户开窗，打开。哦，已经着了，非常不明显，慢慢就红了。这看不着来，下面已经着了。关上灯看，这个效果就明显多了。好亮的一个小太阳，火力可以调得很小，挺好用的。但是呢，我要睡觉了，所以就得关上了。它里面是蜂窝状燃烧盘，然后上面一个网，防止火焰喷出来。很精致的一个小东西，你看我的手大小，就是一个巴掌大小的东西。电呢可以24小时开着，这个东西睡觉就得关上了，白天应个急用。好了，睡觉吧，还得把窗户关上。晚安。